我是为了消除恨才来到这里，我得到的却是让我一生也享用不尽的爱。在爱与恨之间，人们永远愿意选择爱，可是恨有时并不以自己本来的面目出现，它往往用爱的名义悄悄占据人的灵魂，让人为它献出血、生命、和平和没有穷尽的懊悔。表哥，还记得这顶珠冠吧？我让人把它送来了，已经快十年了，它还像新的一样。表哥，你把爱留在了草原，留在这片神奇的土地上，而殷公子却用恨杀死了他至亲的亲人，也同样把他自己封冻在悔恨的雪峰上。他再用他剩下的日子忏悔自己的过错，但无论他做什么，那过错都是无法补救的。30年前，草原上动荡不安。托蒙圣雄苍天、英雄祖先的护佑，为草原各部大单于，今日各部首领前来围猎，让我们同祭苍天，保佑我匈奴世世代代称雄天下。请饮下美酒，这甜美的琼浆献给这次你也来对单于表示效忠，大单于很是高兴。先贤禅，都说你是草原上的雄鹰，怎么也有落架的时候？你2岁的儿子那柔嫩的小鹰还没有长齐翅膀，你就那么放心把它放在这如狼似虎的王庭？独龙骑大人，你的这些话大单于恐怕并不愿意听到吧。看我想见为号，见到之处万箭齐发，违令者斩。听清楚了吗？太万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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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牵我宝马来。号令不同，斩！
是单于最宠爱的胭脂啊。哎，朕是。你怎么了？叫！啊！我赢了！我赢了糊涂五四哥哥了！咦！我赢了！我赢了！你是弟弟，让你赢了又有什么关系啊？怎么了？小英长大了就不记得巢的温暖了。哎，我给你们两个新做的袍子，到时候去我帐篷里拿呀。就是这个女人，和她的哥哥都隆奇一起，帮过眼居低这个恶人做了单于，夺走了本该属于我们的王庭。你记住了吗？嗯。总有一天。我会夺回我们的王庭，我要做整个草原的大单于，娶这样的女人。我也是。好，我们走。走。撤撤撤！秋山，我们现在去野鹿谷打鹿，你敢去吗？敢的。走走，撤撤。是谁？谁在哭？是卫玉小王子，他母亲今早被单于射死了。好、哦，把他带到我这儿来。给他弄点吃的，好好带他。我会跟单于说，日后就跟着我吧。哥哥，如果打了鹿，鹿皮送给谁？不送给谁，给你做棉袍子。那我们前天打的那只狼呢？你送给谁？还不知道呢，别说了。第一只猎物不是要送给心爱的人吗？哥哥，你有吗？冷吗？不冷。怕不怕？不怕。怎么办呢？
弟，这么下去树断了，我们俩都得死在这里。我们跳下去，我缠住他，你快跑。不，哥哥，我们兄弟生在一处，死在一起。不行，我们只有一个人活着出去，把属于我们的草原夺回来。那哥哥你跑吧，哥哥年长，能早点夺回草原。哥哥年长才必须照顾你，你活着替哥哥夺回草原，夺回王庭，娶成百个女人，做匈奴最大的英雄。我引开他，你快跑！开战！哥哥！金环叔叔，刘总，不愧是胥黎全区残余的儿子，小小年纪就敢斗黑熊，是我们草原的英雄啊！这太阳也是属于我们的，是父亲的在天之灵在保佑我们。对，我们就在这里感谢保佑我们的父亲和苍天吧。好、鱼来，苍天在上，我纪湖山，从今往后，我敬爱呼图姆斯哥哥，待他就像待我的心，我们生死都在一处，说了不算，就像这支箭。我与纪湖山弟弟，立誓夺回属于我们的一切，我会一辈子照顾他，爱护他像对我的眼睛一样，如果违背誓言，就像这支箭。八年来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你，你到底在躲什么？过去的岁月，那都是上辈子的事了。上辈子的事儿，上辈子的冤孽，不知道你现在还清了没有？也许就在今天，或许就在今天晚上，就会搅得你不得安宁，睡不着觉。我只为我的不足睡不着觉，我怕卧眼距离大单于军队的铁蹄打破他们的好梦。哼，好一个贤德的日逐王啊，你心里面只有你的不足羊群，可是
当你明天一早离开王庭的时候，你两岁的儿子就会日日夜夜跟随着你心中最残忍的卧眼居低大单于，说不定哪天他就会雷霆大怒，用他的硬弓响箭扣向谁的头颅。这一切会不会让你睡不着觉？你难受了，你痛苦了，你为你儿子难受，为你儿子痛苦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，有一个女人日日夜夜一年一年地生活在这牢狱一般的王庭里面，没有人同情，没有人怜悯，他只有自己同情自己，自己怜悯自己。他还要把那些想置他于死地的人先掐死，而且一点都不能手软。渐渐的，他的心仿佛石头一般坚硬。可是不管他心里有多苦多恨，在脸上都得笑，而且永远都得笑。啊！你为什么不看着我这张脸？他还是八年前那个无忧无虑、单纯的阿渠吗？你为他担心过吗？你想过他是怎么活过来的吗？你为他痛苦过吗？什么都做不了，你能放得下你的父宗，放得下你的羊群，去跟卧眼居地为敌吗？这些年你过得好吗？留着它，给我做个纪念，好让我在寒冷的夜里还有个人可以回忆。哥哥，你看，日蛛王一个人在那儿，好像被魔鬼勾走了魂魄。听说这几天他呀就要回西边的蜀地去了，大概是舍不得被留下做人质的儿子吧。日烛王的儿子那么小，为什么偏偏要留下来做人质呢？把儿子送给王庭做人质，表示对单于的顺服，这是我们匈奴自古以来的老规矩。哥哥，你说我们匈奴人的老规矩都是好的吗？这我倒没想过，不过祖先立下的规矩想来是不会错的吧。卧眼居低又派右贤王去抢掠汉朝关塞了，这也是我们匈奴人的老规矩吗？不错，我们祖祖辈辈都是到南边汉人那里去抢粮食、布匹、牲畜、奴隶还有女人，一直都是这样的。为什么我们要抢他们呢？为了有用呗。这些啊都是有用的东西，但是我们没有。汉人会种地，我们不会。他们那里长庄稼，产许多的粮食，我们这里只长草。我们这里只长草，可以喂羊喂牛啊，为什么我们不用我们的牛和羊去换他们的粮食？
而偏偏要去抢呢？季后山，你有太多的问题了。南边汉人的那些好东西，一定要靠刀剑、靠流血才能换来吗？哎，季后山，你怎么有这么多稀奇古怪的想法呀？不怪啊，哥哥。那你说，同样是换东西，你愿意用一匹马去换，还是愿意让别人砍下你的一条胳膊？季后山，你可真是个孩子，没有人愿意让人砍下一条胳膊的。谁说我是孩子？咱们摔一跤试试，看谁赢。好啊，来吧。等一等，让我看看，再看儿子一眼。你记住了，一定要拿好这个牌，它能够证明你的身份。将来无论你走到哪里，都会让阿妈知道你是阿妈的儿子。别说了，他已经问了。儿子，一路。啊，儿子。儿子，儿子，你是我的儿子。先贤禅向大禅鱼辞行，愿大禅鱼永远康健。日珠王一路顺利。谢大禅鱼。日珠王，你就放心吧，你的儿子我和禅鱼会好好照顾他。谢专取言之。先贤禅，人称是草原上的雄鹰。怎么样，他还不是乖乖的把他的孩子送给我们，归顺于我们吗？禅鱼的王庭是你和你的哥哥帮我争取来的。胭脂啊，从今天起这片草原就是我们的，你想要什么我给你什么。那好，禅鱼，有一件事我现在就说。俗话说，抱子暖帐必得贵子，我想把日珠王的儿子放在我的帐里。好，好，传我的令，马上把孩子抱到燕军的帐里。是。多谢禅鱼。正好。
你不睡觉在这儿干什么？没干什么，我起来给马加草，听见有人在哭就过来了。胡说，有谁在哭？是你的耳朵欺骗了你，是风声吧？小时候季后山想妈妈的时候也会哭，每当这个时候我就会给他吹羌笛，一吹他就不哭了。用我的一切来爱他，他就是仙仙禅，他是我的全部，我的爱将会和我的生命一起结束，我发誓。苍天在上，我以我的王位和部族的名义发誓，今生今世我只爱阿菊一个人，如果我背弃我的誓言，就让我死在我儿子手里。我对我的部族有责任，为了部族安宁强大，我必须娶她。那么我呢？王庭正替单于在征召侍女，仙仙禅我好怕。阿菊，原谅我。仙仙禅，你带我走吧，孩子能走得远远的，放羊打猎，再也不管部族之间的恩怨了。就咱们两个人，我会好好伺候你。我会为你生很多很多孩子，让你过得比单于还快乐。阿菊，这是我做梦都想过的日子，可是我不能啊，我不能扔下我的部族不管去过自己的日子。你不能丢下他们，哪怕还是为了我。哪怕那日子像神仙一样。仙仙禅，我恨你。
阿渠，你背叛了我们的誓言。阿渠，我要报复你，我发誓，我要报复你。苍天在上，我以我的王位和部族的名义发誓，今生今世我只爱阿渠一个人。如果我背弃我的誓言，就让我死在我儿子手里。孩子，别怪我，我要用你来实现你父亲的誓言。来人，把那个人给我叫进来。言之好。你听着，把这孩子给我抱得越远越好，但是听清楚，必须让他活着，好好的活下去。是。斩杀一个都不留。是。绿竹王，屠龙旗带兵追杀过来了。绿竹王，报，绿竹王，屠龙旗带兵追杀过来了。说明原因了吗？没有，不无缘由，见人就杀。那我们的孩子怎么办？他还在魏延军敌手里啊。顾不得了，部族的生死存亡要紧，快走。不，我要去接他回来。你要干什么？回来，孩子，回来，孩子。Thank you.
启禀冯将军，匈奴日诸王先前产兵魏延狙击单于追杀，率部客官求救。哦，事出突然，当心有诈。将军，谨防匈奴使计骗我开关。走，看看去。率领部众背叛匈奴，投奔汉朝。单于，你说要不要带兵杀进这元阳城？好，我让你的部众一个都别想活着过关。传我的令，进军右地，移平先贤坛旧部，见一个杀一个，一个都不留。是。大家听着，单于有令，清剿叛徒，格杀无论，走。皇上，先贤禅率部来归，成勇可嘉，朕甚感欣慰。着加封为归德侯，以示褒奖。臣谢恩。爱卿从此留居长安，伴朕左右，如何呀？